一包是十个左右哈，两包二十个左右。招、嗯、聘主播嘛，暂时不招。粽子，稍等一下啊，来选个龙虾先。哇，这龙虾带着黄，这一薅呢，你们看看带着黄。哇、嗯啊，对嘛。嗯，这黄老香了，一点也不腥。嗯，太香了吧。 水杯有吗？水杯，这个水杯我不卖哈、啊，宝宝们，你们喜欢小鱼的可以加入一下小鱼粉丝团，一个抖币就可以加入小鱼的粉丝团。粉丝团到达十级的时候，你可以抖音上找我聊天哈，到时候我给你安排这个杯子，好不好？可以加入一下，一个抖币哈，加入一下粉丝团，宝宝。啊，龙虾有不辣的吗？没有哎，咱们家龙虾都是麻辣口的啊，麻辣口龙虾，宝宝们不抽虾线了，嗯，来不及。 嘴比较急，就是着急去吃。现在都虾处理的很干净，包子都干净的，不需要保鲜的为什么？你看有的人问了，为什么他的龙虾一拽就出来了？因为咱们家龙虾哈，鲜活龙虾制作而成啊，嗯，鲜活龙虾制作而成。有的你在饭店里点的龙虾。 或者点外卖都是碰运气，对不对？有的能薅出来，有的是薅不出来，对不对？薅不出来的呢，一般都是什么呢？就是那个龙虾哈，它是它是不是活虾给你做的？死虾给你做的，它肉它就已经在它死之后，它就肉它就散掉了。散掉之后哈，再去炒，你这么炒，它的肉就是散的啊，而且还特别容易粘在这个壳上面。要么你就粘壳上面扒不下来，要么你就肉散掉的，是碎的肉，像吃。 那个什么是的，嗯，它吃肉糜似的，是不是、啊？嗯、咱这个肉哈，宝宝们都是鲜活龙虾直接做成，所以说能轻轻一薅就能薅出来啊，而且非常的干净。咱龙虾这是大料哈，颜色非常干净的龙虾，非常干净，而且一薅你看都带着这个虾脑里面的黄哈，虾脑里面的黄贼好吃贼入味，宝宝们啊。对，配料表干干净净，宝宝们。嗯，配料表非常的干净，没有乱七八糟的东西啊，来。 剩下就是这样一盒哈，那、啊、这样打开之后哈，放冰箱冷冻起来，吃的时候咱们嗯、呃、解冻完事之后加热一下就可以吃，就这么简单。夏天了都爱吃个龙虾是不是？有汤是吧？都带汤哈，这个汤你可以那什么，宝宝们，你你拿呀，拿走就行了。那么打开之后解冻完事之后哈，直接加热就可以了。我这个没有完全解冻好啊，一盒里面大概是二十只虾，一盒里面大概是二十只虾啊。哦 你可以就是拌个面啥的都可以啊，宝宝们贼香这个这个龙虾贼香，线下去这这么一份龙虾，给你加点东西乱七八糟的东西，这么一加这一份得不得要你个四五十一份呢，对不对？对咱直播间里啊，九十九一盒，九十九两盒，三盒四盒，买过四盒咋买过？是不是别别的这边都卖四盒的？<对>今天在小刘直播间哈，拼好你的手速，五百单下单成功的。 再加一盒，到时候五盒来一号链接。一号链接开价三十盆。五盒龙虾，一盒是七百五十克，大概二十只虾哈。一号链接直接拍，全部都是麻辣啊，全部都是麻辣，不挑虾线吗？如果你愿意，你在家吃的时候比较讲究的话，咱就挑一挑啊。我这个着急吃嘴，嘴急啊，就不,不挑了。你看没，都带着一薅，都带着黄包们，每一个肉，你看没，薅出来之后哈、啊，它都是非常的 Q 弹。 这个肉我们一看一下，这个肉真的很紧实的肉，你看没？对，很紧实，很紧实的肉，宝宝们放心去吃啊！鲜活龙虾给大家炒制而成的啊。对，家发京东和顺丰，宝宝们，嗯、一盒是七百五十。对，京东和顺丰。对，京东顺丰冷链给大家发货啊。对，<到>一盒七百五十克，一斤半，一共到个五盒，一号链接直接去拍。嗯。一千单没有了。我就是样品不够，宝宝们，我要是样品够，我夸夸我炫多快不吃龙虾。 我曾经在吃龙虾大赛上夺得第一名，一千张没有了啊！一千没，这么快一千张？对，来再加一千张啊！再加一千张，鲜、嗯、活小龙虾制作而成的麻辣小龙,小龙虾，回到家回到家解冻完事之后，只需加热一下就可以吃，<对>超级的方便。夏天都是都是龙虾的季节，对不对？对咱们家龙虾都是鲜活龙虾，你看薅一下，里面都带着这个虾虾头里面的那个黄哈、啊，<头>嗯，都带着虾黄，贼好吃，个头都是个大肥美，一盒七百五十克，大概二十只虾左右啊，嗯。 真好吃，真香，嗯，五盒九十九，五盒一盒七百五十克，二十只虾左右，二十、嗯、只虾左右啊。咱那个虾也不腥啊，宝们宝们。五盒九十九，五盒宝宝们真的很划算了哦。很划算，嗯。几斤呀？嗯、一盒是七百五十克，二十只虾左右。咱家采用都是四五六的虾，宝宝们，一共到手五盒，一盒七百五十克，宝宝们。五、嗯、盒宝宝们没有了，嗯啊、来提库存吧，不讲了啊。 给吃了一碗了，可以拍了。对<你>，哈哈。虾线都吃了，你们在家也可以去，嗯。<对>我们是主要煮鸡，就是嗯掀起来，然后薅出来这个就行了。其实呢，它这个虾线没有说那个很黑啊，那个虾线。倒是，也没吃出来牙碜，我觉得。咱家都是养殖的虾，嗯。嗯对，很干净的，咱家的很干净的，对，是的<对>。 玉峡县，你们在家吃的时候可以去一去啊，宝宝们，我们是没去。就是主打麻啊、哦，主打麻。你就一直吃吗？对的，我这嘴比较急。要是那壳好嚼，壳可别了那真的是，我都吃壳我直接都。<laughs> 关注了，谢谢宝宝们的关注，感谢大家。喜欢小鱼留个关注哈。小鱼每天是九点钟直播啊，九点钟直播。小鱼吃的真香，谢谢。咸粽不腻嘛，一点都不腻吧吧，宝宝。呃。粽一点都不腻，为什么你一直吃不饱？我这可能胃口比较大吧，可能是。嗯。<laughs> 镜头太近了，小鱼，我喜欢离你们这么近一点啊，我喜欢。来，抖币再给大家发一个。 太烫了啊，宝宝们，来看没？我的妈！你们都提前晾一下行呗？咱咱这咱就是说，<laughs> 能不能提前给晾一下？来，粽子啊，宝宝们，吃过咱们家肉粽的可以来波评价，好不好吃，宝宝们？好吃。咱们家肉粽啊，嗯、不行了，妈换个手套啊，换换个厚点的手套，不行，太烫了。 戴个厚戴个厚一点的手套、嗯，刷锅的手套拿上来了啊！来来、哎，看着没有？咱们家粽子啊，这个是双板栗的哈、啊，头上一个板栗，后面一个板栗，上面还有一个那个米呢，就拿走吃去了啊！里面都是这种长条把子肉，看到没有？全部都是这种长条把子肉，肉贼厚实，而且每一个粽子二百五十克，超大一个，半斤重，宝们。端端午节还还还有几天？还有哦，一个月。 还有一个月，是不是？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全部都是这种长条把子肉啊，全部长条把子肉。而且咱们这个是来自于正宗的夹心粽啊，正宗夹心粽，肉是肥而不腻的，瘦而不柴的，贼香贼入味儿，咸香咸香就是适中，它不会说齁咸哈，宝们，不是说齁咸。米来自于东北的浓香糯米，宝们，贼香，真的很香，宝们。如果你是北方人，你可以试试这个咸粽，真的很好吃，就是南方人的快乐，宝们啊。嗯 真的很好吃。线下你去买一个咸粽，二百五十克一个，是不是、啊、半斤重？这一个这么大的一个粽子，线下买得不得一个要你个二十块钱左右的，是不是、啊？你买这条把子肉都得多少钱了？是不是、啊？二十块钱一个行不行？两个得四十，四个得八十。今天在小鱼直播间不要八十五十九块九，五十九块九四个粽子，今天再加两个，六个粽子花十块钱一个，是不是、啊？今天拼好你的手速啊，再加两个粽子到手。 八个粽子划到七块四一个，来一号链接。要来你看一下双皮蛋水鱼，划七块四一个肉粽了、啊，宝宝们啊，你七块钱你真的你买条这个把子肉你都买不来了，七块四毛钱，是,是不是？你看全部都是这种长条把子肉的啊，肥瘦相间的肉，看见没贼香。然后它是梅干菜，这个是梅干菜的啊，梅干菜肉粽两个，然后双蛋黄五花肉两个，五花肉霸王粽两个，双板栗五花肉两个啊，宝宝们。 很好吃，很好吃吧？<这>看没，这全部都是，全部都带着这肉肉粽的哈，只、就是这个肉它有有点散开了，宝、啊、宝们啊、嗯，全部都是这种大块把子肉啊，你们能不能给晾一晾？都烫死了，提前拿出来一下行不行？这粽子，一千张没有了、啊。 来、啊，再加一千单啊，五十九块九，到时候八个粽子划到七块四一个，全部都是这种长条板子肉的粽子，来一号链接。一千单加好了，你看了？给的，张嘴。可以可以。只要一样可以吗？不可以的啊，宝宝们，不可以啊。嗯。一个半斤毛呢，宝宝们。嗯。他们储存保的是九个量。 手工现包，嗯，手工现包，现包现发，宝宝们啊，好米出好肉，浓香糯米，真香。来，现在没有了，再加最后五百，不讲了啊，五十九块九到手，八个肉粽啊，全部都是这种在长。